在我们的印象中，小白裙似乎是初恋裙的代表，白色的裙子总是那么优雅又纯洁，很多的花季美少女在春夏都穿上美美的白裙。新的这身小白裙是妥妥的法式复古风格，宫廷风的泡泡袖，复古挤奶工装的方领口，浪漫优雅的小荷叶边，修身得体的剪裁，穿上搭配她娃娃般耳钉波浪卷，精致的耳饰，女人味十足，估计会迷倒不少少女。每逢春夏季，女性们都会穿上小白裙来 PK， 我们的锦鲤妹妹杨超越也不例外。杨超越一直以甜美可人的长相俘获了不少宅男的心，这一身白色搭配黑色领结的小白裙，裙摆处还有珍珠点缀，别出心裁。对于小个子的杨超越来说，小白裙实在是太友好不过了，束腰露肩的小白裙穿上小小有仙气，束腰蓬蓬裙摆还能显得腿长，心机搭配呢。作为一个带货女王，辣妈杨幂也不会错过这场少女感的小白裙时尚。杨幂的小白裙是吊带款式，内衬清凉的薄荷绿修身打底衣，穿上后温柔乖巧，搭配黑长直的头发，说18岁估计都有人信，简直迷倒一大片。更多时尚资讯，欢迎订阅时尚风向标。